即时新闻综合报道，一名30多岁陈姓男子怀疑余姓妻子偷吃吴姓水电工偷偷搜集妻子的原味内裤、擦拭过下体的卫生纸、使用过的卫生棉等，企图借此作为抓奸的终极武器。不料妻子和水电工竟拒绝接受 DNA 采验，检方因此无法比对，做出不起诉处分。陈男提起再一人遭驳回，全案确定。根据苹果报道，与女家开设水电行，9年前与陈男结婚，近年却经常和一名水电工外出工作。陈男决定自己搜证，搜集了原味内裤、卫生棉、卫生纸等，还发现了两人裸身经以毛巾遮盖的照片，以及两人上汽车旅馆的发票。原本陈男以为万无一失，决定与妻子正式离婚，并对两人提起妨害家庭的告诉。不料与女竟辩称没有发生性行为，只是和吴男的感情好一点点，会一起拍照。至于磨铁发票，两人都称不知道从哪里来的。原味内裤、卫生棉、卫生纸部分，虽然检察官验出有同一个男人的 Y 染色体 DNASTR 型别，但由于妻子和水电工竟拒绝接受 DNA 采验，检察官没有特定的比对对象，也无法确定是否就是与女与吴男所有。检方认为，因两人被拒绝采集检体供比对，也没有自证己罪的义务，最后以事证不足处分不起诉陈男，向高检署提起再一人遭驳回，全案确定。